再来关心捷运喋血案之后，很多民众成了惊弓之鸟。昨天有一名自闭症的男子搭捷运板南线的时候玩这个计算机，不小心碰到隔壁的男乘客，对方误认为这名自闭儿是有攻击的意图，立刻就按下了紧急钮大喊求救。瞬间呢，这个捷运上百名乘客惊慌的逃窜，还有人跌倒受伤，最后才发现这一切都是误会。不过这样的现象也让专家感叹，北捷案后恐惧已经造成了社会的信任剥离。有一个神经病啊，不知道，反正我是受推挤，然后就是嘴唇有咬破这样子。捷运站里受伤的男乘客嘴巴受伤流血，第一时间赶快打电话报平安。而18号，一名自闭症男子因为玩计算机不小心碰到隔壁的乘客，乘客以为对方要攻击他，就按下紧急钮，还大喊求救。瞬间几百名的乘客惊慌逃窜，一名男乘客因此跌倒受伤了。不过事后发现，一切都是误会一场。24岁的自闭症男子被警方从月台带走，不过带回警局一搜身，发现他没有武器，全身只有一台计算机。因为不擅长与人沟通，和民众发生了口角，最后却被当成了嫌犯。杀人案恐惧的延续，牵扯到了无辜的人。有民众看到新闻，觉得很同情男子。专家说，恐惧已经造成社会的信任剥离。从头到尾，就算旁边在那个呼喊啊，在惊恐，他也都没有任何的那个反应，他还是持续的按着他的计算机。不能因为一个突然的一个偶发事件呢，而变成这个惊弓之鸟。为了让民众安心，新北市警察局长一早特别到板桥捷运站视察，也提出想要成立捷运守护天使的计划，也就是把民间组织的巡守队纳入警力，一起维护捷运站的安全。专家说，无谓的焦虑只会增加对社会的不信任感。不过，民众的恐惧也不是能马上消除。现在警方加强维安，民众也得慢慢走出阴霾，别再当惊弓之鸟，否则伤口只会越裂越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